238000的江铃福顺骑星的上装，今天终于揭开了它的神秘面纱。全网车友在后台找的骑星版的江铃福顺，今天终于来了。这也是目前当红炸子机哈，可以说是用到一车难求，哈哈。要空间有空间，要配置有配置，要动力有动力啊，要设计有设计。大家好，我是余舟，一名会拍视频的房车体验师，累计为754名房车用户提供改装建议和定制服务。今天呢，带给大家来感受的就是 GMC 福顺啊骑星的上装啊。目前这款车改装密整的长度呢是5.998米，宽度呢是2.6米，高度呢是2.82米啊。这煤质量呢是3.5吨，最大总质量呢是4.5吨啊。轴距呢是3G40啊，福特彪马的 2.3T 的发动机。最大扭矩呢是430牛，最大的功率呢是128千瓦， 2.0T 的柴油自压发动机， 8AT 的手自一体变速箱，最高时速呢是155啊。电子助力，这是一个后驱后双胎啊，大家看一看哈。那么整个车身呢采用的是一个白色搭配的一个绿色啊牛滚绿的一个色彩搭配，看上去呢更加的有一点点缀的感觉。然后两边呢是一个侧滑窗的玻璃，固定的脚踏板啊，福特的原装的脚踏板啊，后双胎的一个设计，大家看一看。后驱啊，划重点呢这是后驱，尾部呢是双开门的设计啊，车顶上装了300瓦的太阳能板，尾部双开，打开尾门之后呢就是一个我们的后横床，我们的整个内饰件呢这都是开模的啊，重新开模的那个内饰件啊，看一看呢，都是一体开模的，防水防震啊，这个下边呢都可以当成储物间。当然了，这个位置呢可以打开啊，打开了就是说这个位置呢我们放自行车啊，放啥的都是可以的，放个摩托车也都可以啊，都可以进行一个前后的贯通啊。我们这款车接受定制，再给大家说一下接受定制，大家有什么奇思妙想，我们都是接受的啊。然后呢，来到车的左侧就是一个比较大的储物仓了，像这个电缆线呀都有啊。来，床的这个是带外拓的一个床模，大家看左右两侧呢就进行了一个外拓，这样的话我们的床铺的尺寸最宽的地方呢达到了2米，宽度呢是一个1.4米的一个宽度尺寸呢还是非常的友好的，左右两侧呢有射灯，手机的充电器有 USB 的插座，220的插座啊。整个车的色彩采用的是一个米色搭配这个原木的一个黄色的一个搭配啊，比较的有品质。然后来到了车的左侧，一侧呢是我们的这个加水口这个呢是我们的市电的充电口来，我们来驾驶看一下整个的驾驶室呢采用的是一个 T 型的多功能方向盘然后呢前面呢是有油位表，还有我们的转速表这边呢是我们的中国大屏，我们重新升级了一个安卓的一个大屏，带这个高德的地图然后呢下边呢就是我们的空调的这个旋钮空调的旋钮，这点烟器看一看好，那么讲到这儿呢，我们带大家来试驾一下。好，我们一起来试驾一下这款当红的炸子机江铃福顺配的是一键启动。来，我们先倒出去这款车配的是有这个倒车影像的，大家看我的整个屏幕呢是非常的清晰，带这个倒车的轨迹线和倒车雷达，它有后边呢有4个探头确实是为什么这么受欢迎，确实开着比较舒服比较的轻巧声音也比较小大家看这么大个的车子5.99米长度的一个车子了，其实它开起来跟乘用车基本上相接近的一个水准是但是呢可能还是没有这个全身的 T8 开着舒服20码的速度呢自动舵锁，然后呢 T 型的方向盘，带这个多功能方向盘多功能方向盘。然后呢我们现在默认的界面呢是这个收音机的一个界面。当然了，这款车呢目前呢没有配这个定速巡航没有配定速巡航，定速巡航呢是一个选配项整个车开起来确实是非常的轻巧
辆 2.0T 的这个柴油发动机啊，目前这个只有柴油机，还没有汽油机。然后呢，这款车选用的是一个东邦的 8AT 的变速箱啊。空调的制冷效果也是非常的好。现在呢，大家看户外的是38度，38度，我后边的空调、行车空调、驻车空调都打开着在啊。这个是我到时候会放原声，让大家实际听一下这款车的一个噪音的控制哈。我个人觉得还是能接受的啊，比较的轻巧啊。目前同价位的这种车呢，大部分呢，像 V80 呢，还是6AMT 的变速箱，这款车直接上到了东安的 8AT 啊。个人觉得呢，江铃在这一块上还是比较有良心的啊。后视镜呢也比较的大，我们直接可以看到后方的一个景象，包括左边轮胎和右边的后部的轮胎啊。好了，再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是在工厂里面的安全拍摄，大家不要模仿啊，不要模仿啊。封闭道路的安全拍摄啊。好，我们加个速。是不是还可以？个人觉得这个加速啊，整个的线性的也都非常好啊。好，那么我们的试驾就到这儿，给大家来把这款车的上装再给大家好好的拍一拍啊。好，这款车的试驾呢就体验到这里，我们再来把这款车的上装好好的研究研究啊。驾驶室还是非常宽敞的哈，非常宽大的一个驾驶室部分啊。然后这款车的钥匙啊和其实江铃福特是一样的 ，T6、T8 的钥匙都是同款的钥匙哈，都是同款的钥匙啊。座椅呢也都是手动调节啊，高低前后啊，靠背的一个6项调节啊。然后呢，来到了前部哈。LED 的大灯啊，这个 GMC 的一个大标。首先中门位置呢安装了一个户外的折叠桌，我们可以将这个桌子倒下来，然后呢里面是一个高圆满的一个柴油抽拉灶，抽出来这是做饭啊。然后呢1踏、2踏、3踏进到室内了，折叠的延展板。对卡座的设计，对卡座降下去之后呢，可以铺成一个长度1.95米、宽度呢90的一个单人床铺啊，这是咱们的第一个床铺。第二个床铺就是来到了咱们的后方啊，后方这是我们的后横床的一个设计哈。刚刚说了，我们这个可以进行一个前后的一个贯通，非常的轻松啊，非常的轻松。然后呢，这个位置呢是一个我们的空调啊，室内我们的驻车空调。相比低顶房车，它多了一圈的吊柜啊。多了一圈的吊柜啊，就是长途出行的行李啊，都可以进行一个很好的一个收纳。来看一看，是不是啊？它是一个气动桌，直接压住它啊，整个的就可以降下去啊。前部呢，就是我们可以进行一个非常轻松的进行一个前后贯通啊。过道呢也是非常的宽敞。上部呢还有这个我们的储物间啊，像这边呢都进行了一个软的一个包覆啊。然后呢这边的意思是逆变器、灯带、侧外灯、热水器、水泵啊。目前这款车配备的是一个400安时的磷酸铁锂电池啊，目前还76%的电啊。我们清水箱的水位表和无水箱的水位表。然后这边位置还吊装了一个微波炉啊。好，这边呢是一个49升的一个小冰箱啊，翻盖的洗手盆和电磁炉啊，这些都有。性价比可以说是非常高的哈，这款车啊，这个位置呢会放一个便携式的马桶，上面会挂一圈的浴帘啊，进行一个淋浴。像这些的都是开模的内饰件，都是开模的内饰件，包括这大家看，这就是重新开模的内饰件啊。好，给个原址大家看一看啊。上方呢是一个灯箱啊。23.8个 W 啊，这个是不溢价啊，直接23.8啊，骑行的一个整体的一个上装军工品质啊。好了，这款车的水电的给大家说一下，目前这款车配备的是400安时的磷酸铁锂电池啊，
然后呢，110升的水箱，45升的污水箱，马桶自带20升的黑水箱，驻车空调，49升的冰箱，3000瓦的利便器哈。看在内饰呢都是开模件哈，都是开模件。这是一个对卡座的设计哈，对向乘坐的一个设计。好了，各位亲爱的车友们，关于这一款全新下市的江铃福顺，那么宇宙就给大家拍到这里。大家对这款车还有什么想了解的，可以在视频的下方的留言区留言。每晚的6点准时相见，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宇宙，我们下期再聊，拜拜。